是如果我们能加上高度，这个游戏将变成立体游戏，难度会大大增加。Stefano Paglia 在2006年的这个平衡球就是三维玩法的最佳典范。这是一个很高的瓶子。把它放上去本身就很不容易啊。好了，我会让1号球进中袋，白球跳起来，打掉9号球下面的球，让9号球落下来，而且还让它停在瓶口。也许我会成功。哦，要是再多点时间就好了。看看出了什么错。好，再来一次。好的，谢谢。2004年 Bogdan Volkovsky 这个进球登上了榜单第3名，用瓶子来表演已经不是一个新主意，但是 Volkovsky 的高超技艺和新颖创意让这个表演十分成功，因为表演的本身就容易搞砸。想想吧，他用1只手完成这个动作。12号球击中白球，白球把底裤边的球打进，然后在12号球的瓶口继续旋转。我用1只手来完成。球迷们对于篮球式的台球进袋一定不陌生了，但是1999年 Volkovsky 的这个单手灌篮难度非常大，我认为他荣登排行榜亚军当之无愧。请过来帮个忙，一个一个的把5个球用单手跳进篮筐，1、2、3、4、5。5个球进入篮筐，用1只手。
Now.我认为这个进球才堪称历史上最了不起的进球，这是 Earl Strickland 在2001年创下的一次进入14颗球的纪录。要完成这个进球，不仅仅需要非凡的杆法，还需要精确计算时间和对球运动轨迹的超凡理解。他的表演者也是历史上最伟大的球手之一 ，Earl Strickland。我几年前曾经尝试过这个进球，但当时没有成功，希望这次能成。我要一次尝试打进14颗球。好，再来一次。我想我还有时间再来一次。我已经快要没有时间了。求求你们进去吧。哦，等一下，我可能还有1分钟的时间。我看看1分钟能不能完成这个进球。这是我安排球阵最快的一次了。好了，求求你们进去吧。女士们、先生们 ，Earl Strickland。在刚刚过去的2个小时里，您目睹了世界上最伟大球手们的精彩表演。我们沿着排行榜一直看到了最了不起的进球，在所有伟大球手中间 ，Earl Strickland 最终夺得桂冠。在节目结束的时候，我猜大家一定还意犹未尽，因为这样的进球集锦给我们带来了欢笑，让我们欣赏到了最高超的技艺。看到了球手们尴尬的失手场面，当然还要感谢热心观众的配合。这就是我们进球大赛前50名排行榜的魅力所在。